杜苏芮台风来势汹汹，日本地区发生路树被强大风势吹倒而压断高压电线，造成了超过100户的停电。而目前台电人员是紧急抢修当中，而这也是杜苏芮台风台东之本第1起的灾情。现场人员将倒塌树木锯成多段，好让抢修人员进行工作。杜苏芮台风来势汹汹，强大的风势也造成日本地区强风吹倒路树，压断高压电线，造成超过100户停电。台电人员紧急抢修当中，而这也是杜苏芮台风在台东之本的第1起灾情。就是它这边有一个巨大的南洋山，因为台风来了，倒了，把高压电线击断，也压毁了中华电线的4支电线杆。这情况就是这样，所以我们过来抢救。电线要整个全部停，才可以高压电线恢复。将镜头换到另外一边，杜苏芮台风暴风圈还没有触地，台东市区上午已经吹起阵阵大风，台东活水湖竟然出现一群人在玩风帆船，而帆船借着风势在湖上航行。根据了解，是台东帆船学校申请的推广活动，现场有多位救生员以及2艘救生艇借护，在上午尚未发布路警时进行活动，所以并没有违规。而中午风势逐渐增强，一群人也已在中午上岸。中度台风杜苏芮下午2点30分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也请民众不要到海域进行观浪，以免发生危险。金盘最综合报道。